华语乐坛的摇滚指标信今天在台北举办记者会，宣告信无畏摇滚巡回演唱会将于4月21号登上小巨蛋，而好友萧亚轩、罗志祥及庾澄庆等人都一同送上 VCR， 预祝信攻蛋成功。美国重量级摇滚乐团 Train 也特别透过 VCR 带来岳阳的祝福。出道十年首次在家乡开演唱会的信表示，自己的心情紧张的好像第一次发片，希望可以给家乡的歌迷看到自己多年来的成长与成绩。那我准备演唱会的时间大概在1个月，那为了小巨蛋大概准备了10年，所以那尤其是有一种近乡情怯的感觉。那我也是希望这次的演唱会能够让大家看看过去的这些日子我到底做了些什么事情，我到底努力了多少。那很多事情讲都没有用的，所以实际的成果给大家看最重要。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讲这次的心情上是非常紧张，好像跟那种第一次发片第一次上台的感觉。在这次巡回演唱会中，最令歌迷期待的是信将罕见的展露舞姿。对此他无奈表示，跳舞对自己简直难于登天，自己宁愿选择大方脱衣展露好身材。我是一个肢体非常不协调的人，那跳舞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它有多难呢？比一天爬10120次还要难。在哦，这个还可以考虑。嗯，现在疯狂的在练健身。